传统吃到的肉羹汤都是勾芡的汤头，不过新北市板桥有这么一家肉羹汤却很独特，用的呢是这样的一个清汤加上蛋花，而肉羹放的呢则是这种条状的猪后腿肉，两相结合，不吃起来呢完全不腻。再来一碗呢是每天现做，用这个麻油爆老姜做出的传统油饭最是对味。这款口味哦，当初是老板娘的父亲在小摊子卖的时候大受欢迎，现在老板娘呢已经将棒子交给了儿子，这个祖传的好滋味就在年轻人的带领之下准备跨越一百年。油饭哦，有的人 一买就是两斤三斤，一直包一直包，你根本来不及。位于板桥妈祖庙前迈向百年历史的油饭肉羹汤老店，在第三代阿哲回家接手后有了明亮店面，但老口味历久不变，像是油饭看起来素颜却深藏底蕴，吃起来特别不一样，特别 Q， 然后有那种麻油的香味，对，好吃。所以今天来带多少？六份啊，觉得一定要油饭加汤。一二十年啊，涨十倍，一天吃一次，十顿啊！我办了，我叫人来啊。我们是强调是用麻油，所以比较古典，就是人家生完小孩的时候，就是有做这个满月油饭嘛。最早以前，邱香怡的老爸就是在黄石市场里开面摊，当时的招牌就是油饭和肉羹汤。他们家的肉羹都是吃之前才下锅煮熟，汤更特别，不是勾芡汤，而是清汤，在外加蛋花，这样看起来比较澎湃。这个是地瓜糊下去揉的肉羹，一定要用清汤，比较适合。啊，你假如说用羹汤的话，那吃起来那个口感就不一样，这个就吃起来怎么讲？这个勾芡的，哎，又这个又是混的哈，所以吃起来比较不适合。祖传那个家里长辈做出来的就是都是这样，所以我延续下来。肉羹结合蛋花清汤的独特美味，就因为老爸最先在市场开卖，因而造成风潮。九十多年来，口味已经传遍整个大黄石市场。这个区块都几乎肉羹都是这种肉羹，几乎都是，八成都是。3年前，邱香怡的独生子阿哲结束科技业爆肝工作，回家接起家业，煮油饭、做肉羹的工作就由他一手包办。从外公经验也才体会到，好吃的味道不一定要复杂，制成就像家庭主妇腌肉一样，切成条状的黑猪后腿肉，先用酱油、盐巴、味精和油葱腌个几小时，然后裹上薄薄的地瓜粉。丢下去的时候，拦到二楼高，然后就是感觉啊，就是一个感觉，就是感觉它已经有附着在那个每块肉上面，然后蛮均匀的，然后又有弹性有出来。我们算过，大概平均大概一盆肉羹大约是300下左右。就爱瞎扯淡的阿哲，把科技业时时挂在嘴边的数字也放进他的做工里，为平凡主食添些乐趣。会掉啊，就差不多啦。不混鱼浆，单纯只被地瓜粉包裹的黑猪肉条，在用餐时间才下水煮熟，最后加入蛋花清汤，放些香菜，就成为一碗既滑嫩又吃不腻的祖传肉羹汤。前天做好，你要冰嘛？啊，你要冰这个地瓜粉哦，会灼灼的，没有颜色没有那么透明。哎，啊，所以都要当天。带有浓郁麻油香的油饭也是每天早上现做现卖，受限人力以及空间，一天做个180斤已经算是终极天量。遇上七夕，善男信女要买油饭拜拜，往往一大盆的量才端上台面，一小时内就卖光光。因此，一天来回煮个好几大盆油饭，对阿哲来说早已经是家常便饭。目前来讲，我们是拿到2年的旧的糯米，
旧的，两年旧的要到两年，因为三年的已经卖完了，不然基本上我们用到三年了。因为越老的那个糯米哦，那个口感越 Q， 那你就算是当天没有吃完，你隔天冰过之后，隔天再加热都不会烂烂的。油饭口味就是要干，然后香 Q， 哦，不是烂烂的，又不是南部那种米糕，它整个黏在一起的。快速炉火一开，30分钟过后，米香就伴随着木桶香充斥在空气中。接着爆香肉丝和香菇，用的是顶级麻油加上老姜。那我如果你拿，你有没有觉得妈妈的味道呢？一般店家不会用这支麻油，这支在台北市百年老店的，这很有名耶，政府检验啊都是一次性通过的，贵了到2到3倍。那问题是它真的是很香，客人蛮挑的，这老板可以做规模哎，有时候太偷工减料，他们就会，老板你怎么那个要偷工减料，然后不太好，所以我们实实在在一点。所以你们也是被客人训练出来的？没有啦，然后我还没等他训练，我本来就预料到他会这样子。先前在科技业工程部任职经理，负责采购加品管，频繁往返两岸，为提升良效而奔波。但食安没有任何灰色地带，只有好和最好。所以麻油学有商誉的，糯米、香菇也只用在地货。我惊死啊！我惊死！对啊，也台湾香菇比较香啊。我小时候志愿绝对不是做这个啊，我打死都不做这个。后来什么衣服，这跟政治有因素有关系，因为这个政局太乱了。政局影响到经济嘛，然后经济就影响到我们那个上班的意愿。我也是那种年薪大概150到200万的，然后。大概一个礼拜要喝6天酒那种，我们这种交际应酬还蛮多的。但是，可是其实说真的，就是觉得不知道，然后换个环境吧。换个环境，脑袋也跟着换颗硬碟。过去溢价一组模具动辄千万起跳，现在是一碗一碗赚。他告诉我们，这叫做实在。所以为了好吃就是这样，为了好吃成本就是要加下去啊，所以好吃没有什么秘诀，用料赶下重的那个成本哦，去用料其实东西都不至于太难吃啊。过去爆肝工作换来三高四高越来越高，健康亮起红灯，经过3年正常作息，家庭变得和乐，童年爸妈忙摊子没能在身旁陪伴的遗憾不再发生在自己小孩身上，老店也在他带领下即将跨越百年。要用心用心做应该就还是很有机会啊，现在的环境这么好，我们大有为政府那个领导之下，另外否